而在新城乡第十九届乡长宣誓就职典礼，25号的下午是在北埔国小体育馆举办。何礼才感谢乡亲的支持，以同额竞选的方式获得大家的肯定，而未来他会延续4年的成果，来打造幸福慢坡的快乐城市。新城乡第十九届乡长宣誓就职典礼在11年10月25号下午1点半举行，由新城乡长何礼台以8.5%的高得票率连任新城乡第十九届乡长。接下来4年的重担典礼当中，由花莲县政府财政处处长刘台文担任监交人，并且将印信交给乡长何礼台的手中。深耕在地，透过人文关怀，以协助解决人口老化的区域问题。未来，新城乡将延续幸福新城的优良施政方针，再由观光、社福、建设三方面来出发，发挥县乡合作、幸福新城的最大的一个功效，配合县政府在智慧城市、永续花莲施政议题上各方面大家共同来努力。最后，礼台将依循严谨细致、精益求精、追求卓越的工匠精神，来打造慢坡新城亮丽的品牌愿景。在此，希望全乡乡亲能够凝聚共识，以礼台齐心努力，在我们都是一家人、拉布马尔一大的精神下，往目标来迈进、来前进。未来的路或许艰困难行，但是要感谢每一位乡亲的支持，带给礼台莫大的勇气以及信心，迎接所有的挑战。也请大家与礼台携手向前。古语常言，天道酬勤，天道酬勤，相信我们的努力耕耘必会有所收获。在未来的4年当中，新城乡在所有观光产业未来的投资会近100亿以上，不止观光产业的愿意在新城乡的投资，透过本乡公所的团队以及乡亲大家共同的努力，产业财团看见新城乡，未来在不管在七星潭也好，在顺安、在北埔、在康乐，都有大型我们的财团要来进驻，来盖我们的休闲园区农场，将达到100亿以上这些投资，未来将知道我们很多的产值以及就业的机会在我们新城乡。我想这份的努力，在未来的4年当中，我相信我们的乡亲不管在就业方面、在税收方面，会让我们更有一番的一个突破。乡长何礼台要亲自颁发当选证书及中堂给各村的新任村长。何礼台在宣誓以及致辞上当中，面对未来乡镇的建设发展以及乡亲大众的托付，深感重任远道，也当将此重任视为最光荣的使命。而后他将本着承先启后、继往开来的心愿，兢兢业业、全力以赴，以不负各界的期待。接着，九恩现场报道。